講到草莓，真濟人只曉得苗栗大湖，其實咱台南善化嘛有，而且品質絕對袂輸。聯合局為了推廣台南季節性重要的草莓物產，不止青食，也閣有多元的產品。其中有委託甲濟民代貴賓共同行入大安草莓園，先來做草莓點心，嘛要正式啟動一年一度的善化草莓季。邀請民眾做回來體驗限定的甜蜜滋味。草莓的生長的範圍很廣，從北邊的日本一直到南邊的善化都有。所以當國外的來賓來的時候，他們對於我們台南有草莓都蠻驚訝的。但是我們的草莓的品質，他們都很喜歡。所以歡迎大家春天的時候來善化採草莓、吃草莓、喝草莓啤酒哦。善化草莓季以美好生活節作為訴求，對3月7號開始到4月5號為期1個月，就佇善化美術廠鬧熱登場。到時除了有80檔特色的市集，也閣有草莓美術等創新的產業，邀請大家實際來現場，並且到公園區買草莓，享受善化的小旅行。台南新聞龔吉採訪報道。